简单如胡子出露，花散着脸部，一副表情。狗贼，你竟然往我的茶里下春药，你不得好死！春药？这是哪儿啊？我不是在执行任务吗？你是谁？好你个阉人！苏姑娘是吏部尚书的掌上明珠，你竟然对她做下如此丑事，还企图装傻抵赖，你简直是厚颜无耻！你简直丢尽了我燕家侯府的脸！燕然，哼，蠢货！没想到我堂堂远国特工之王，居然穿越到了北宋，还成了武威侯府的废物嫡孙燕然。明明是自己的未婚妻，差点被堂兄理解。救救我！苏姑娘，你放心，本少爷一定会好好的满足你的。你在干什么？你怎么敢呢？走，跟我去找爷爷。却被对方一棍子晕下，成凶手，哼，真是倒霉！来人呐，把这个废物给我绑了，交给爷爷惩处。这个混账！你不仅给苏姑娘下药，你还敢出手伤人！你说我给她下药，谁看见了？你下流批！这明明是你的卧房，除了你还能有谁？那我问你，你一个未出阁的姑娘，跑到我卧房来干什么？咱俩的婚约我不同意。今日我来找你，就是为了退婚。没想到你竟然是这样的烂人，竟指使人在我的茶水里下药。那你呢？你这常年不来我院儿，今儿怎么来了？我自是替苏姑娘担心，今日我要是不来，就被你这淫贼得逞了。多谢燕师兄对青莲施以援手，幸亏燕家还有您这样的好人。应该的，看到苏姑娘没事，我就放心了。真是个被人骗了还帮人数钱的蠢货！狗贼，你说谁是蠢货？至少有3处破绽：一，这春药太次；如果是我配，你根本尝不出来。而本少的小嫣然，哼，已是你的囊中之物。你下流！你下流！第二，我不该挨这一闷棍。如果我要对你图谋不轨，挨打的应该是你，而不是我。是啊，若是他下的药，这挨着一棍子的应该是我才对。第三，我府上只有一个丫鬟子，为什么送茶的是那个你的小厮？胡扯，这没有的事，是吗？
如意，快来帮忙！堂哥晕倒了，来帮帮他！来了！我家公子在哪儿呢？哎呦，公子，你没事啊？送茶的是他对吗？是。来，本少爷想你了，给我喝了。我不要，我喝！主子，救命啊！主子！凉水，快给我凉水！会被这阴阳烧死的！堂兄，你这小厮都知道茶里加了什么，你说谁是幕后主使？你休得胡言乱语！我什么都不知道。苏姑娘，我马上就追那狗东西，查清幕后之人是谁。看来此事的确是冤枉了他。不过传闻中这嫣然木讷愚蠢，可今日一见，他竟然心思缜密，言语犀利，完全是两个人啊！你要的退婚书给你。这字浑宏大气，竟有龙筋鹤骨之姿。怎么，苏姑娘不舍得走？要不陪我再喝一杯？你混蛋！嫣然，你别后悔。燕涛这个蠢货今天倒是精明了点儿，打算给我泼脏水，让身为侯府嫡孙的我得罪尚书府。只要我身败名裂，这侯府的爵位必然是他二房的囊中之物。只不过，既然我魂穿到了燕人身上，那这东西就是我的，我的东西也敢抢，谁给你的勇气？少爷，宗主立刻让你去前天参加宗族大会，说是有要事要宣布。爷，孙儿给您请安了。来了，就站着好好听着吧。我老了，咱家这侯爵之位要选一个继承人，上报朝廷，你不合适。这侯爵之位，还是让燕涛去领了吧。都一副理所当然的模样，看来这事早就内定了。这怎么办啊，少爷？我不同意。按理说，这爵位继承就不能用“选”这个字儿。我大宋礼法森严，我身为长房长孙，这爵位就应该是我的。这小子平常木木讷讷的，今天怎么突然转了性，敢跟老爷子顶嘴了？顶嘴又怎么样？家主早就做出了决定，他不服也得服。嫣然呐，燕涛比你更有本事，他哪个方面都比你强。侯府这么大的产业，也只有他能够守得住，就别再说了。狗东西倒是好艳福，有这么个水灵的丫鬟伺候。等把你的爵位抢过来，老子定要夜夜临幸这小尤物。燕涛，他哪方面比我强？让他站出来和我比一比。诗词武功、天文地理、眼光谋略天下大事，还是诗词歌赋风花雪月，就是他掏出家伙来和我比谁尿得远都行。你随便选一样，只要你赢了，你这爵位我让给你。你选，只要你能赢了我就把爵位让给他。一个废物，你怕什么？上啊！好，我跟你比是吧？老子跟你比武功不错啊！这怎么还不上？这小子，哎。
就你这也叫武功啊？给你机会你也不中用啊！爷爷，您说对吧？就算你武功高又怎么样？出手就把堂兄弟打成重伤，凶残暴虐，私德不修。来，起来。老爷，这样的人怎么能让他继承侯爵之位呢？哼，没错，他这个狼心狗肺的东西，这么对自己的堂哥，还有脸要求继承爵位。那好，如果我把爵位让给我的手足兄弟，二叔能不能把执掌侯府的财产让给我呀？凭什么？那我要爵位，财产归您父子二人，行了吧？那也不行。原来如此，二叔是既想要家产，又想要爵位，看来是想赶尽杀绝，让我这个长房长孙净身出户。爷爷，这也是您的意思吗？你，爹，爹，我只是一时气急，我真没有这个意思。哎，刚才冬青姨娘说我私德不修，那我问问你，你这怀的是？当然是侯爷的幼子了，怎么了？嫣然，你笑什么？没什么，爷爷，我只是突然想到了一个故事，说有一个书生啊，在野外，他猛然看见一只老虎朝他扑过来，要吃了他。这时他发现手里什么武器都没有，只有怀里的一支笔。你少东拉西扯的，谁让你讲故事呢？哎，我还真没东拉西扯，因为这件事啊，跟二叔有关系。我？跟我有什么关系？接着听就知道了。这书生啊，眼看那个老虎就要扑过来，他拿起那支笔，假装是一把弓，另一只手又假装夹着一把剑。他猛然的松手放鞭，咻！你猜怎么着？后面怎么了，少爷？那老虎头上还真插着一把剑，趴在地上死了。爷爷，您说这书生的剑法准不准呢？那书生怕是被吓糊涂啊！那个箭肯定不是他的，一定是旁边人射的。我也是这么想。爷爷，您今年80有4，您是射得出箭呀，还是握得动笔呀？你少爷，我没听懂哎。没事儿，他们都就像你。我就说嘛，老爷子84了还能造人，原来是有人代劳啊！自嫁父者，这冬青姨娘呀，也算是肥水不流外人田了。老爷不是这样的，别听他们别听他们胡说。家里商量继承爵位的大事，哪里有你这个贱婢插嘴的份儿？来人，把他给我插出去！侯爷饶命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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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
这是怎么回事？就在刚刚，燕涛在我的未婚妻苏青莲的茶里下药，试图迷奸的，被我发现，将我打晕，又企图栽赃别人，让他顺利继承爵位。真的假的？胡说！血口喷人！汤少爷，明明是你指使如意去下药的，后院的大家都知道。闭嘴，贱婢！你堂兄若是不服，我们可以叫如意和苏小姐前来，我们当面对质。爷爷，我不介意你把爵位传给这个废物，因为我知道，在这1年半的时间里，你身边的所有人都说我不学无术，又蠢又笨。您身边的姨娘、手下的丫鬟、小厮，都这么说，对吧？没错。可为什么是1年半呢？因为1年半之前，我父亲刚好去世。我二叔从那个时候就开始掌握了家中的财政大权，家里的输赢、各院的奴仆，所有的用度都由他一言决定。所以，他想让大家说什么，大家就必须要说什么。你放屁！老子打烂你的嘴巴！老子抽烂你的嘴巴！你敢打我？打你！信不信我把东七送进官府严刑堂，不必说出让她怀孕的奸夫是谁。爷爷，这爵位我可以不要，这家产您爱给谁给谁，我可以养活我自己。若要功名富，我可以自己去取。只是我今天说了这么多，想让爷爷您明白一件事。不管您做什么决定，孙儿都愿意听从。只是这个决定是出于你本心，还是被别人欺骗后才说出来的？您虽然高寿，但我相信祖先的刚毅勇敢还流淌在您血脉里。您是燕氏的家主，大宋的武威侯，不该被别人欺骗愚弄。说得好！我的然儿，你长大了，你这孩子有胆略，有胸襟，有志气。然儿，今后由我亲自掌管家里的事务，大事小事就不用你操心了。爹，这怎么能这样啊？我说的话不算数吗？儿子明白了，嫣然，你这个东西，几句话把老子多年的心血都给搅黄了，这吧，咱俩没完。然而，你今后就安心住在府上，爷爷亲自照顾你。不理，我身为武威侯府的嫡孙，不能当一只手人之犬，让我去外面闯荡闯荡。如今2房恨我更甚，住在家里恨我这么凶多吉少。也好，来人，在将家传的宝刀取来。老爷，然而，此刀是先祖所赐，我们燕家世代相传，一向都是由各代的家族随身佩戴。今天，我把它交给你。爷爷放心，孙儿必不辱没武威侯府的名号。好，妈的，眼看马上到手的爵位就这么飞了，嫣然这废物，真是该死！我
当时就应该下手重点，一棍子打死他得了。二爷，鲁德斯派人来说，少爷监制的百花店出了纰漏，就抓少爷去砍头呢。什么？我爹！天助我也！真的是天助我也呀！爹呀！这儿子居然救了我们！这什么话呀你？哎，慌什么？这是好事儿，可别忘了，这份差事原本是嫣然的，是咱们冒名顶替才拿到手的。而你入职后便一直在百花店的工地，那伍德斯认识你之人是少之又少，他们根本就分不清楚你和嫣然的相貌。那您的意思是？他嫣然不是想拿回自己的东西吗？那就让他拿回去好啦。严校尉何在？可跟我去伍德斯领罪。二位，我是嫣然燕校尉的二叔，我这就带你们去找他。请。这些坏蛋，我要赶紧告诉少爷。不好了，少爷！怎么了？慌慌张张的。伍德斯的人找上门来说，百花店的监造出了大问题，二爷把涛少爷的责任都推给了你，还说马上就要带着官差过来抓人。你快跑吧，少爷！这可是杀头的重罪啊！好一个燕兰，竟敢让燕涛顶替我的公职！看来早就想弄死我。等我一死，就让燕涛冒用老子的身份继承一切。真是很算计。糟了糟了，这下少爷成了朝廷的通缉要犯。那少爷，你以后是不是只能亡命天涯了？我亡命你个少子的天涯！你家少爷要是弄不过这两个蠢货，就不用出来混了。啊，少爷，你有办法？放心，待会儿你就会看到这些害我的王八蛋会跪在地上求你。少爷，您让我买的东西我已经带过来了，可是二爷好像发现我了。要的就是他发现。你扶尔过来。进去吧，别出声，按照我吩咐去做。嗯，好。小子，挺能逃啊！你以为逃到这儿就安全了？做梦！二叔，你来的正好，我刚好想问你，这伍德斯校尉的差事分明是我的，为什么让燕涛冒用我的身份？现在出了事儿，又把我推出去顶锅呀？这儿也没有外人，那我就明说了。好差事，我儿子的；侯爵之位，我儿子的；这侯府的家产也是我儿子的。可一旦要是出了什么祸端的话，那就是你嫣然的了，明白吗？哎，这弄得破鞭子在甩来甩去，怎么着？咱们这想上吊啊！差事办砸了，想一死谢罪，倒也是理所当然。王司长，刚才的话想必你也听到了，是这个燕涛冒用我的身份，要追究责任的话，应该找他吧。我不管你们究竟谁是真燕然，燕家必须拿出来一个人来承担罪责。哎，黄司长，想想意思，不成敬意，还请您为我武威侯府清理门户，日后必后现啊！好，有燕家人做人证，你就是监造百花店不利的燕人，
把他给我拿下！如有抵抗，就地正法。下次阿正跟我斗，等死吧！好啊，那就一起死！是油，那剑壁泼的是油！你们想干什么？不好意思啊，让你们失望，我不是来上吊，我是来放火。叶然，我烧的是百花殿，你是不是疯了？叶校尉，这可不能烧啊！这百花殿可是陛下御用的行宫，你要是把这儿烧了，这里所有的人，那可都是要诛九族的，那可是正本朝的人命啊！教主，爹，那我们不是二位？嫣然，咱们可是血亲啊，何必做的那么绝呀？血亲？狗屁的血亲！你们把我推出去当替罪羊的时候，念过半点血亲之情吗？我看这店也造歪了，我反正都得死，不如咱们一起死。叶校尉，别扔，我有办法拯救，有办法。这位官爷，我的手可不像我少爷一样稳。如果你给不出合理的解释的话，我这手一抖，可就把这儿都点了。是这样的，这百花殿啊，本来没什么毛病，但是我看你那个堂哥如此废物，我就私自让工匠只给西边打了起子，东边的眼角就低了2寸。我本来想用这个理由讹上你们燕家一笔，但谁成想，你这个真嫣然有勇有谋，如此英雄，能不能修复？叶兄弟你放心，让工匠给东边打上起子，立马就能平。你这马屁拍得不错呀，看人也挺准。燕涛确实是个废物，连偷袭都玩不明白。还敢跟我玩一架？真当我不敢杀人啊？一路，等我砍了这个畜生的脑袋，你就扔火折子，我们就一起死。嫣然，本公子好侄儿，二叔错了，二叔求你别动手。真是绝世好人，我怎么就把他得罪了？认错就要有认错的态度，跪下。叶兄弟，要不哥哥替你宰了这2个混蛋，你消消气儿。哼，你这个贪得无厌的司城才是始作俑者，你自己没点数吗？不打不相识嘛。哥哥虽然多有得罪，但是咱今天这个事儿，咱让他坏事变好事，岂不是更好？怎么变好事啊？兄弟，你建造百花殿有功，黄哥我给你往上报，你一定升官。一个武德寺少监，必定是十拿9稳。好，一路，你把谋害我的罪证写下来，签字画押，我就相信你。我这要是写了，岂不是一辈子就把柄在你手里边了？你要是不写，我怎么相信你事后不会报复我？一路，
让！我写。除了让我升官，你还欠我100两黄金。记住，要是敢事后害我，我就把这张自供状变成几百张贴纸，到时候贴满汴京的大街小巷，在皇帝的行宫做手脚，够诛你10族了。严兄弟，请你放心，我一定将黄金奉上，事情全部办好。还有你们，冒领官身，奸造宫殿，玩忽职守，暗害亲属，下手杀人，你们有几颗脑袋给我看？哎呦，侄儿啊，我们再也不敢了，再也不敢了。那我问你，爵位是谁的？是你的，都是你的。家产是谁的？都是你的。我们再也不抢了，再也不敢了。好，你们也签字画押。要是事后敢害我，大家就一起完蛋。签好了就滚啊！留下我请你们吃饭吗？少爷，你可真是太厉害了！你让他们跪下认错，他们就跪下认错了。这才哪到哪儿啊！武德司有监察百官的职能，在这个司城手上，也只能是明珠暗投。你家少爷必须把他抢到手，这样才能帮我横扫仇敌，替我快一展恩仇。我这小丫鬟现在都这么大，少爷，你往哪里看呢？讨厌！见过黄司城。严兄弟，你可终于来了。那百花殿已经修缮完毕，你的报公文书也都递了上去。哎呀，那真是多谢司城大人。脑后的伤好点了没有？这是哥哥的一点心意。有劳大人关怀，已无大碍了。哎，那感情好呀。既如此，今日可当值否？司城大人尽管吩咐。哎呦，还真有一件案子，吏部苏尚书家的4女未婚有孕，朝廷希望我们派一个人去查清楚，要不就劳烦兄弟去一趟。吏部尚书苏家啊，那岂不是我的前任老丈人家？4女应该是苏清莲的妹妹。哼，这老狗居然让老子一个9品芝麻官查尚书家的丑事，果然没安好心。不过我要是不接，一定会被他扣一个渎职的帽子。没问题吧？这趟差事要是办好了，老弟你少监的职位那可就是板上钉钉了。没问题，大人，交给我了。小杂种，以为老子的钱就这么好拿吗？这趟差事要是办不好，不死也得扒一层皮。谁也不许说出去，知道吧？麻烦通传一声，武德司的晏然求见苏尚书。武德司晏然，你还要不要脸啊？我们尚书府已经和你们晏家解除了婚约，这也没有丝毫关系，你也敢上门来纠缠，真是癞蛤蟆想吃天鹅肉，想瞎了心啊！你听清楚，不是武威侯府的晏然，是武德司的校尉晏然。那又怎么样？再不滚，信不信老子？我操！哎呀，你还敢打人？你们还能干什么？给我打呀！都给我住手！哎呀，
哎呀，你这打人呀，打人呀！还不快滚去治伤！你，给我进来！谁给你的胆子，敢打我尚书府的管事？我是为了公务而来，贵管家身为下人，不回禀、不通传，也不怕误了尚书的事儿，所以燕某替您管家。公事？你一个9品蝼蚁，还配和我2品尚书谈公事？我不配。那10年前，身为吏部一个普通官员的你，又有什么资格和当时如日中天的武威侯定亲？彼时你一心高攀权贵，现在看我失势又落井下石，苏尚书，你哪来的脸皮瞧不起我呀？放肆！那也比不过苏大人2位女儿放肆。前有大女儿苏青莲不知廉耻，孤身跑到我侯府来；后有2女儿苏玉柳未婚先孕，这事连我家司城黄大人都知道。我武德司素有监察百官之职，要是你心里有鬼，趁早把我撵出去，省得小爷看见你们恶心。黄滚人奴才，仗着有监察百官的权利，竟派着伶牙俐齿的废物来消遣老夫。算了，且忍这一回，以后再找机会收拾他们。好，既然你是武德司公派而来查案的，那就请你在这儿好好待着，但请你守好规矩，否则饶你不得。爹爹，这狗贼怎么追到咱家来了，还不把他赶出去？要不是公事指派你当我愿意来了，还有尚书府就是这么待客的，所以你来我府上还有茶喝的。怎么，到你这连个热水都没了？你登徒子！好了，消停一会儿。上场。他是武德司派来查案的。他个废物能查什么？爹，我把神眼玉观音请来了，有红笑姐姐在，今日定能还妹妹清白。有红笑姐姐在，今日定能还妹妹清白。哦，这位就是沈神捕啊，久仰。见过苏尚书。好，那今日就请沈神捕，还有燕校尉查一查吧。府中与小女有过接触的人，马上就到，还请2位稍等片刻。敢不从命？姐姐，他就是那个死色鬼嫣然。昨日我刚退婚，他又跑来搅扰胡闹，讨厌得很。你一会儿找机会给他踢出去。此人神态沉稳，不急不躁，看着不像急色之人。他最会骗人了，姐姐你相信我，一定要给他踢出去。好，我真是拿你没办法。那待会儿我想办法。我就知道姐姐最好了。这位就是小女苏玉柳，还有她的贴身丫鬟锦儿。这位是佛学讲师灵秀师太，府中与小女有接触的人都在这儿了。燕校尉，你办案有没有什么章程啊？没有，沈小姐请。废物就是废物，一点本事都没有。玉柳小姐，近期身体怎么样？这段时日我一吃东西就停不下来，莫非我真是怀孕了？姐姐，那个男人是谁啊？小女年少未经人事，还望神捕理解。妹妹，你这2、3个月之内，当真是没有跟男人相好过？没有，我连府门都没有出去过。不过我打秋千的时候游得高了，倒是能看到府外。可是这么远，也不能怀孕吧？抱歉啊，在下没有恶意。这么远的距离能让人怀孕，
在下虽然是天赋异禀，也没那个本事。就算有啊，也不能对二小姐试试。你说是吧，青莲姑娘？你不会探就别添乱。行行行，我不说话行了吧？那玉柳妹妹，你这3个月之内可曾见过其他男人？哦，有，2个月前在尚书府夜宴。果然是那次夜宴出的事情。伯父可否详细说明？姐姐，我来说吧。2个月前，邀请了宰相公子杜伏龙、大将军呼延庆的儿子呼延觉，还有汴京的才子严迪前来。妹妹喝了酒后不胜酒力，便先行离席了。那玉柳妹妹，你离席之后是直接回了你的闺房吗？没有，我那日吃的酒就很上头，然后走到了书坊体，头可晕了，我就睡了一觉。哦，对了，我胸衣还丢了。不用说了，一定就是那3位其中之一。儿呢，帮我把那3位公子请来。当铺子，你干什么？玉柳小姐用的香粉挺润啊，聚春堂买的。对啊，混账！你怎敢当着本官的面轻薄我的女儿？来，上书且慢。燕校尉不像是无的放矢之人，你刚才那么做是否有深意？没什么深意，单纯是鄙人之极，好色而已。秀姐，我就说嘛，这死色鬼就是过来捣乱的。那燕校尉是否觉得案犯就在那3个人当中？人还未到，此时下结论为时尚早。不过沈小姐，我想问问你啊，你有没有感觉进了苏府，就有一双眼睛一直在暗中窥视你？我还以为窥视我的人就是他，没想到他却先问出来了，莫非另有其人？难道不是阁下吗？我看美女向来是光明正大，多角度、多维度的看，偷窥1、2眼，岂能满足本少？燕校尉倒是坦荡，我相信你。那到底会是谁在窥视我？拜见尚书大人。3位，这是开封府的捕头沈红秀，还有武德司的校尉嫣然，专门来查此案。那晚，如果有某位公子酒后失德的话，现在不妨说出来啊！老夫也不是不讲情面之人。尚书大人，此事绝非杜某所为，我可以对天发誓，也绝不是我，也绝不可能是在下。还有谁记得当晚在酒席上3位公子是否有离开过？奴婢记得2小姐走后，杜伏龙公子起身如厕去了，走了大约有2刻钟，然后呼延觉公子也是酒多欲呕，出去了很久。严迪公子，我记得好像是没动过似的。杜公子，你说不是你，那你为何会如厕那么久啊？杜某饮宴之时，忽然腹中一阵剧痛，如厕之后，便难以回来。原来是拉了。哎，看来苏府的饮食卫生很有问题。那呼延公子，你怎么了？你为何会呕吐那么久？我也不知道为何，往日我饮酒10数升，都是面不改色。那晚相府的酒颇有力气，我到隔壁院吐的天昏地暗才好了点。那严公子，
当晚你在做什么？我在屏风上填词，当时尚书大人命我作诗，还搬来了一扇屏风让在下填写。在下才写了半阙青鱼案就被迫停了下来。这是为何？这……我来替严兄说吧。他有洁癖，那日呼延兄在隔壁呕吐不休，他没法下笔。原来如此。炎迪的证言看似能够证明呼延觉无辜，但若是呼延觉安排一个人替他发出声音，那照样有时间作案。所以3个人之中，杜福龙和呼延觉仍有嫌疑。可到底是谁呢？严小伟，事到如今，我已经没有办法再向前了。但我看你似乎胸有成竹，不如你来试试。不行，偶秀姐姐，他就是个废物，怎么可能会破案？万一稀里糊涂抓错了人，不仅害了我妹妹，还得罪了旁人。哟，这破案子我就没打算管。小爷巴不得你们苏府成为汴京最大的笑柄。说的好像你会破案似的，不要脸！要不咱赌一把，我要是能破怎么办？你要赌什么？我这把家传宝刀，乃是本朝太祖所赐。要是我输了，这把刀就是你的。好，如若是我输了，我答应你任何一件事。也别任何一件事了，我只需要你当着所有人的面给我道歉认错，说你昨天是冤枉我，然后求好哥哥原谅。你不敢？好，我答应你。得嘞，这件案子就交由我来办了。我说你这个九品芝麻官有这个能耐吗？不错，沈小姐可是大名鼎鼎的神女玉观音，连她都没办法。你又为什么能破局？你们只管看就是了。不过在破案之前，我还需要一件至关重要的道具。什么道具啊？你……观音姐姐，能不能借你胸衣一用？发誓，成何体统！你要死啊，狗贼！爹，你还不找人给他赶出去？我说你小子是活腻了吧？居然敢调戏沈神甫！无知的蠢材！你可知道沈小姐的父亲乃是当朝国师？你有几个脑袋够看的？既然这个案子交由我来办理，那我自然就有要他的道理。红袖姑娘，可愿沈同割爱？你当真能抓到凶犯？若是不能，燕某的大好人头奉上。好。哎，各位，沈姑娘换衣服还需要些时间，反正闲着也是闲着。之前严公子填词的那个屏风可还在啊？你又要干什么？这个案子有什么关系？想见识见识大宋才子的文学，长长见识还不行啊？拿给他看。一夕烟雨满屠苏，画桥远，月如初。小窗湿成又几幅，杨柳垂遍，孤舟苦渡，望断天涯路。好词啊！哎，严公子，何不把后半阙也补上呢？好。公子要不先喝杯茶，想想再提笔。田校尉，东西在里面。狗贼，那是红袖姐姐的私人之物，你怎可如此？
孽障啊，孽障！大庭广众做出如此丑事，来人呐，给我拿下！果然是你，有恋物癖的阴阳人。玉柳，那不是你的胸衣吗？对，怎么在他身上？朱尚书，这个所谓的师太就是作案者。他这种阴阳人，既是男也是女。下面有2套兵刃，男人那套还可以缩到肚子。那他怎么没有收住他的刀刃呢？你打我做甚？申捕头，事急从权，还望谅解。只有你这神眼玉观音的贴身之物，才能调出这淫僧的滔天。没什么，只要能抓住坏人就行。所以，你刚才在闻玉柳小姐和她身边人的气味，不是为了轻薄，而是为了找出真正的凶犯是谁。大多数尼姑身上只有寺庙的檀香味，而她身上的味儿和二小姐的玉春堂香粉味一样，且浓度甚至还超过了二小姐的贴身丫鬟，这说明她身上一定有二小姐的贴身之物。再加上二小姐之前胸衣丢失的事实，她就是那个趁着玉柳小姐醉酒将其玷污的恋物癖阴阳人，而且之前一直在背后窥探你的也是她。你在狗谁？亏老夫还对你以女相待，让你教我女儿活学，你该死啊！这刀哪来的？我的。你这小子，趁老夫不暴露失去理智之时给我递刀，这是非要让我杀人吗？苏尚书，你不杀他，还把他流送到官府，玉柳小姐这件事，怕是会被人编排成800个版本。到时候你还要不要脸？这官还做不做？事已至此，现在已经这样了，难道还能挽回我女儿的名声吗？能，当然。还请燕少尉不吝赐教。这。这块玉是二小姐出生就含在嘴里的。你胡扯什么？这明明是妹妹去年生日，我娘亲买给她的。你闭嘴！我说是出生带的，你们对外就必须这么说。哎，青年，住嘴！二小姐前世是一株绛珠仙草，而她的情郎是女娲补天石的一块补天石。后来这块补天石化身成了神瑛使者，在天界日日浇灌这株仙草，这株仙草也感念她的恩德，化身成人形之后，在心中发愿，要用3生3世来报答这位使者的恩情。这好像还是个神话故事啊！这个小子，葫芦里到底卖的什么药？当时的神瑛使者呀，也把补天石的一角送给仙草作为信物，就是这块玉。后来两人呢，双双投胎转世，来到了咱们大宋。仙草就是携孕而生的二小姐。二小姐做了一个梦，梦到了神瑛使者，于是想起了他们前世在仙界的情感和事业，由此感怀有余。这小子真是吃竹子拉竹筐，太能编了。而在汴京的另一头，那位神瑛使者转化的情郎也做了这个梦，于是来到了苏府，见到了苏小姐。这苏小姐就是那株绛珠仙草。于是3生之盟再度重温，木石奇缘就此成就，二位新人终成眷属。这理由怎么样？真是好精彩的故事啊！
这故事真是婉转动人，这古今奇情莫过于此。这般动人心魄的奇缘，若是写本书，定能名留千古。这么一来，小女这关倒是过了。严少尉不但挽救了小女的生命，而且还挽回了苏府的声誉，大恩大德啊！哎，先别忙这些，你们没发现缺少了最关键的一环吗？神瑛使者呢？在哪？是，对呀，二小姐现在有孕在身，啥子陈瑛接盘呢？你又拿我做事？是啊，哪个男人愿意替他人养儿子？看来妹妹她……我就是那个神瑛使者，草民严敌，后援高攀，向尚书大人求亲。好汉子！哎呀，杨总，快快请起。严公子是我苏家的恩人呢，玉柔还不谢谢严公子？多谢神瑛使者。如此甚好，如此甚好啊！哎，沈捕头，能不能帮我个小忙？哎，沈捕头，能不能帮我个小忙？什么忙？各位，今日老夫得此前叙，还请各位赏光，留在毕府吃一杯水酒再走。严少尉今日居功至伟，还请千万不要推脱啊！记住了吧，就靠你了。好，知道了。苏尚书的酒在下确实不恭，不过在这之前还有一件事。还有何事？我想和燕公子单独聊两句，关于这个神瑛使者的故事啊，还得编得再圆一点，不然别人问起来，我怕燕公子不好作答，不是？好，那你们聊，把这赃物给我盖起来，稍等，扔到乱葬岗。严公子，咱离这家伙远点，有点渗人。我也是如此想的，严兄请。严公子真是深明大义，仁厚悲悯，当真是世间罕有啊！哪里，燕兄过奖了。其实灵秀师太是你做的。好精巧的计算，好毒的算计，可惜你遇到的是我。你死了，就没人会知道的。给你机会，你也不中用啊，大才子。师姐怎么活了？自以为是的蠢货，谁是尸体啊？怎么会是你？等等，记住了吧，就靠你了。好，知道了。原来刚才你就发现我不对劲，所以才让这女捕头装尸体抓我。错，从你进入苏府大门的时候，我就开始怀疑你，或者说，包括苏尚书在内的所有人都没有脱离我怀疑的名单。我可真是枉称神探了，没想到这居然是个案中案，而眼底你才是主谋。严小伟，你可真是智多而近妖啊！我不算多时，竟栽在你手里，狗东西，我不会放过你的！不是，那把他弄晕了，待会儿怎么招供啊？别着急，因为你现在看到的只是真相的一半，接下来就是揭开另一半真相的时候了。严校尉，沈捕头，这到底是怎么一回事？既然各位都有疑点，那我就详细说说。在大家向沈捕头讲述案发过程时，我发现这个案情至少有3个疑点。3件，我可一件都没发现，这家伙还真是敏锐的可怕。第一，呼公子说自己酒量很大，
可赴宴当天，他分明没喝多少酒，就已经吐到稀里哗啦。第二，杜公子突然感觉腹内不适。苏大人、苏尚书家里的酒食，应该很难发现那些不干净的东西。他疼到如此厉害，里边肯定有蹊跷。还有一条呢。第三个疑点，就是你妹妹睡到了淑芳亭。二小姐虽然是不胜酒力，一喝就多，但就算晕得再厉害，也是酒后的头晕。这种程度的昏睡，如何也不至于被人玷污了，她还不行。这每一件事情单拎出来，都是一件非常不起眼的事情，但放在一起又是明显不过的漏洞。可恶，我居然没反应过来。把这3件事放到一起，就说明有一个人在他们3个人酒里放了3种不同的药。能做到这一点的，恐怕只有苏尚书宴会当天斟酒的侍女才行吧。原来如此，我这就把他们抓来，一个个拷问。不必这么麻烦。玉柳小姐，这个银僧灵秀最早是谁给你提起的？又是谁说他佛法精深的？是锦儿。那日宴会上给2位公子和我妹妹倒酒的也是锦儿。不错，是我干的。哎，锦儿，从小到大我都当你情同姐妹，你怎么背叛我？情同姐妹，你知道吗？为什么我跟你长得最像？你知道为什么你喜欢什么，心境如何？我不用猜，我都能知道。因为我们2个都是老爷的亲生女儿啊！不可能，你怎么可能是我们的姐妹？你爹仗着自己是尚书，酒后无德，玷污了当时视他是女的我娘，生下我后又不敢认我，让我生生世世伺候我自己的亲妹妹。你敢做怎么不敢当啊，老混蛋！把他给我带下去！不让你们动手！无耻老贼！我就算是死了，化成鬼也会找你索命的！他什么时候中的毒？他身上根本没有藏毒的器物，这说明锦儿她早就服毒了，她压根儿就没想着活着，只是为了报复。苏尚书，男人嘛，管好自己的下半身尤为重要啊！赶紧抬走！目前的这些情况，把他们串到一起，就是真相。丫鬟锦儿因为不满身份，心怀怨妇，被严迪利诱成同谋，同时介绍了阴阳人银僧灵秀给2小姐。于是，在夜宴当晚，计划就开始了。严迪分别给锦绣3种不同的毒药，让杜公子腹痛，严少爷呕吐，2小姐晕眩，随即带着昏昏沉沉的2小姐来到了淑芳亭。是，小姐您稍等，我去给您打点水。让灵秀占了便宜。这锦儿是为了报复，灵秀是为了满足色欲，那这严迪的动机到底是什么？当然是为了迎娶吏部尚书的小姐，借助苏尚书的势力平步青云，登上高官之位。我说的对吧，严大公子？既然睡醒了，就别再装睡了。你说的没错，我需要一条登上高位的终南捷径，所以选了苏玉柳做我的梯子。可惜功亏一篑，被你这妖人查到了蛛丝马迹。你看你，又乐观了不是？你这哪是功亏一篑呀？
你这伴着满是窟窿，要我干的这么糙啊，早就一刀抹了自己脖子了。你还别不服，我不过是胡诌了一个玉石和仙草的故事，你就急不可耐地往圈套里钻。我这刚一把人支走，你又急哄哄的要杀人灭口，你这哪是成熟的间谍思维啊，简直菜成狗了！我的西夏朋友，西夏间谍，严校尉，你没弄错吧？我和严迪自国子监读书起就是莫逆之交，从来没听过他跟西夏有什么关系啊。严校尉，你所说可有实据？西夏文字脱胎于汉文，书法十分接近，但唯一不同的一点就是西夏的文笔里没有竖钩这个笔画。你们看这个竖钩，分明是一笔竖下之后发觉不对，立刻又在旁边点了个点儿，所以看着如此别扭。我说的对吧，严大公子？这仅是你的猜测，在位诸君谁没写过错字？这是证据。哼，可笑！真是好精巧的一双手，不仅能作诗赋词，杀起人来也顺滑无比呀。你什么意思？读书人之简，一般在10中2指之中，是拜笔杆子所赐。你不仅有笔简，还有一个横穿拇指、坚硬如角的茧子，这分明是常年拉硬钩，弦所咬出来。严公子，你读得圣贤书，却还是改不掉草原的烙印。这只是我文武双全，尉迟恭又怎么了？你我同窗多年，我从未见你用过弓，你到底在隐瞒些什么？你酷爱穿白衣，那是因为西夏自号大白高国，所以你无论春夏秋冬都是一袭纯白。你习惯饮牛羊奶，所以对宋人酷爱的茶无法接受。你可以改掉口音，熟读经典，甚至忘记母语，但笔锋流转间的力道，味蕾深处的记忆，筋骨中蓄养的姿态，这些文化刻下的烙印，比刺青更深。识破你的不是我的眼睛，而是你无法剥离的西夏之魂。嫣然，你可真是个妖孽！我招了，我乃是西夏密谍鄂兰缺。你这西夏狗贼，亏我还想把女儿许配于你，这要真的让你得逞，进了朝堂中书，陛下不得诛我苏夏九族！你们那朝堂之上，朽木为官，军昏臣优，终被8号河山骆驼尔等蛆虫手中，真是可叹可惜！狗蛮子，还敢嘴硬，信不信我割了你的舌头杀酒？呼延兄息怒。此人既是西夏密谍，那他肚子里一定有不少秘密，不如先逼问出他有无同伙，再大宋进入。想知道我肚子里的秘密？好啊，让我写完下半句，我就全都说出来。这要何难？那你就写。严迪文才武功，心机智谋都是一流，可惜啊，居然是西夏的间谍。可惜以后看不到这么精彩的诗句了。哎，怎么还不动笔呀？莫非等着毒发身亡呢？哦，忘了告诉你了，就在你被我踢晕的那会儿啊，这支笔上的毒已经被景儿吃光了。你现在舔来舔去，舔的都是他的口水。哎呀，忘了人家哥哥有洁癖，对不起对不起嘛，快给哥哥擦擦嘴啊！原来如此，我就说刚刚的丫鬟怎么突然就死了？严校尉800个心眼啊，什么都被他算到了。我精心谋划多年，连10年之后的朝堂之路都做了打算，却被你这小人识破，如今连死都死不成，真是天妒英才。
我杜你奶奶个腿儿！就你这垃圾还天妒英才呢？你这处心积虑计划，被我不到半天的时间就破得干干净净，你还有脸在我面前自吹自擂？还有啊，这什么破玩意儿？这他妈也叫诗？住口！你不过是心思诡诈了些，区区五妇，你才10几个字，也配指责我的诗词？我不配，你给我看好了。飞云冉冉横高木，彩笔新题断肠句。试问闲情都几许？一川烟草满城风絮，没此黄时雨。好词，好字啊！好一副深情的肝胆心肠。这阙词，心中得有多少深情，才能写得如此刻骨动情？燕贤侄，凭此半阙，足可以词坛留名了。这前半阙和后半阙放在一起，简直就像是名花旁边配了根狗尾巴草。贺兰雀，你的才情跟燕校尉的差距，就像从这儿到兴庆府那么远哦。怎么可能？你到底是什么人？我啊，大宋一武夫，但横扫夏贼，足矣。既生贺兰，何生嫣然？没死，只是被打击太大，晕过去了。没死正好，这样抓起来审问就简单了。来人，拍下去！好，多亏燕贤侄，只是可怜我们家玉柳孩儿的清白被那阴阳人给玷污了。无妨，可以直接把这个锅扣到燕迪的身上。今日之事，还有外界传闻二小姐的风流韵事，都是敌国密谍故意放出去的假消息。届时有此擒获间谍的大功，天子必然嘉奖苏家，并为二小姐讨回公道。哎呀，太好了！没想到今天这桩祸事倒成就了我们家一桩好事。燕贤侄，你真是我们苏家的福星啊！服不服另说。青莲小姐，你不会忘了咱们之间的赌约吧？青莲小姐，你不会忘了咱们之间的赌约吧？啊，我啊，想来账？女儿，你也真是的，人家燕校尉是跟你开玩笑的，你这点都看不出来吗？老夫知道了他的本事，以后自有照顾。燕校尉不会连这点轻重都看不出来吧？哼，这老狗才给他办完事，马上就要卸磨杀驴了。一句空口白牙的照顾我，就想让小爷当你的鹰犬，做梦！愿赌服输。吏部尚书的千金不会连这点粗浅的道理都不懂的。燕校尉，苏大人是6部之首的吏部尚书，你别犯犟。就是，给你台阶你都不知道下，你这人怎么这么混蛋？哎呀，姐姐，你别说了，燕家哥哥，我替姐姐给你赔礼道歉吧。不必，订婚悔婚，出尔反尔，用人朝前不用朝后。总觉得自己高人一等，句句说话和放屁一样。皇宋第一厚颜无耻世家，你们苏家当之无愧呀！居然当众打吏部天官的脸，这俨然
真是勇猛，好汉子，我是真服啊！我之后定然要和严小伟好好结交一番。你站住！好，我认错，你们所有人都看好了。我错了，好哥哥。我错了，好哥哥。你错哪儿了？什么？错都不知道错哪儿了，毫无诚意。小爷不接受你的道歉，滚一边去！尚书大人，我先去送送嫣然校尉。俺也一样。这狗东西气死我了！女儿，前几日你真的去嫣然家把那婚书要回来了？是啊，父亲不是也看到了，而且他那么混蛋，我退婚怎么了？你我父女都看错他了，这嫣然是真正的人中龙凤啊！可惜我们错过了。叶兄，稍等。不知二位有何指教？今日看燕校尉办事，真是大开眼界啊！不错，你小子看着年轻，做起事来竟如此利落，要不要到我大将军府当差？哎，你这厮倒挺会截胡的，燕兄，相府也虚位以待，若有弃武从文的想法，随时欢迎。大将军府和宰相府，听着不错，可去了就是给人呼来喝去的命。老子还是先把这武德司的1亩3分地拿到手再说吧。感谢二位公子的好意，不过目前在下只想做好武德司的事。既如此，也不好强留。我和呼延还要在此应酬一番，车马可以先送你回去了。咱们来日方长。好，多谢二位公子。不以物喜，不以己悲。若是范仲淹、范相公在此，定以此人为知己。父亲，你也替那个混蛋说话。红袖姐姐，你替我说句话呀！青莲这婚退的没错，我就说吧。这嫣然校尉仁勇兼备，才学绝世，谋略过人，铁骨铮铮。叶丫头，你配不上他，这婚退了就退了。什么？你怎么也这么说？亏我还把你当最好的朋友。我就是把你当真朋友，我才实话实说的。你要是要那些逢迎讨好的朋友，以伯父的权势，你要多少没有，又何必再多我一个呢？可是实话不好听啊，我想让你哄哄我。你就是被人哄多了才这样的。以青莲你的性子，嫁给嫣然之后，一定想着怎么摆布她。可到时候你试试，人家有多少手段能治得你死去活来，你怎么办？红袖，今天你也辛苦了。小女不懂事，今天你就好好休息吧，回头我一定好好管教。伯父言重了，红袖今天还有事情，先告退。爹，他们所有人都一起欺负我，你也不帮我说话。闺女啊，今天如果不是嫣然，就会有一个西夏的间谍成为你的妹夫，你、我、你妹妹还有你娘，都会被人算计，甚至残杀。说嫣然是我们的再造之恩，也不为过。可他也不能如此折辱我们呀。他那哪是折辱啊，是宁可故作狂妄，拂袖而去，也不愿成为我的门下。这金陵岂非池中之物？难道我退婚真的退错了吗？哈哈哈哈！好词，好词啊！这嫣然当真不凡，是个人物啊。父亲说的是他办案的能力。那您说的是他这半阙清苑的文采？哎，都不是。我之所以说他了不起，是因为他懂得抓住时机，乘势而起。这种人无论中间，都会成为搅动风云的人物。你好好结交他，未来必有用。是，
父亲，今日午后我就是用相府的马车送他回去的。啊，哈哈哈，很好，不错，做得好。想必不久之后，圣上也会有兴趣见一见这位半阙诗词动变经的才子啊！哈哈哈哈哈。是，父亲。大人，严校尉刚来交还差事，说尚书府的事已经解决了。怎么可能？他怎么敢去碰那种丑事？被人暴打一顿扔出来那都是轻的，命丢在尚书府那都是有可能的。他怎么可能会安然无恙呢？小的不敢欺骗大人，而且严校尉刚刚来的时候坐的是相府的马车。相府？杜相爷亲自派人送他出来的？千真万确啊，大人！完了，这小子以后动不得了。谁说动不得？皇滚！参见指挥使大人。不知大人，正是为了你口中那个动不得的人来的。那阉人可是我一个朋友，你去找个理由替我把他解决了。要是办他，本指挥使重重有赏。大人明鉴呀！那阉人虽然只是个校尉，但狡诈蛮勇，不可小视啊！更何况，如今已经入了杜相爷的眼，如何能擅杀朝廷命官呀？哎，谁让你无故杀人？那桩12连环凶杀案，不是让朝廷上下都很头疼。你带着嫣然去办，然后在办案过程中找个过错，把解决了。可卑职还是有些难处。当初在营建百花殿时，被那小子给摆了一刀。黄大人发愁的可是这张自供状。记住，你要是敢事后害我，就把这张自供状变成几百张的贴纸，到时候贴满汴京的大街小巷，在皇帝的行宫做手脚，够诛你10载。正是死物啊！当初就是嫣然那小子背着本官写的自供书呀。阁下是如何拿到的？那是因为拜托我除掉嫣然的那个朋友是他的二叔燕鸾，有他作为内应，你我想进入燕府，那是易如反掌。另外，禁军校尉苏信是我的左膀右臂。他文武双全，精通医术，让他来做你的副手。那嫣然若敢不服从你的调遣，苏信就会当场以违抗上官的名义宰了他。多谢王大人。哎呀，这下我看这小畜生如何能逃出本官的五指山？怎么跑得气喘吁吁的？这是什么东西？银子呀，少爷。刚刚苏尚书家里派人来说有人重金购买了你上次写的那扇屏风，苏尚书不愿意占咱们家便宜，于是就让人把银子送过来了，足足有500两呢。苏慧清把卖屏风的钱送给我了？对呀，少爷，那苏尚书人还怪好的嘞，不像那个苏家小姐，哼，那女人坏得很。苏小姐不坏，只是蠢了点儿。苏尚书呀，也不是好，他是老奸巨猾，想要撇清关系呢。是吗？我不懂哎，少爷。你想啊，我帮了苏慧清一个大忙，按理说她应该把屏风收下，认下这份人情，未来两边都说得上话。如今她把这卖屏风的钱送过来，明摆着就想撇清关系。看来这个老狐狸已经嗅到了有人要对我不利的味道。那怎么办啊，少爷？还能怎么办？见招拆招呗。小丫头老实点。打雷了，
因为我好怕少爷不会要赶我走吧？你家又是要玩火，王君不必怜惜。哎，对了，雨茹，之前王滚的自供状放哪儿？在书桌旁的抽屉里。有意思，我倒要看看是哪部神剑，让你觉得自己又行。哼。见过司城，你就是嫣然，那首《清源案》就是你写的。司城大人记性不好，连自己属下都不认识了。不对，是你写的那就没错了。你勾结西夏间谍，诗词唱和，竟然还敢来我武德寺叫嚣，简直是胆大包天！来人呐，把他给我抓住！是个高手，黄滚之死准备的倒是充分。且慢，你说我勾结西夏间谍，可有证据？之前那个严迪就是以文采风流闻名汴京，你不也是一样，用半首《清源案》搅得满城风雨？你和之前那个严迪行事如此相似，你还说你们不是一伙的？真是欲加之罪，何患无辞？文官说你是奸贼，你就是奸贼。如今你手上已没有任何能够威胁到本官的东西。哼！还不出手就擒！严校尉，还请不要做无谓抵抗，免得伤了和气。不要这么麻烦。你说我是敌国密谍，说的一点不错。我和那西夏密谍严迪的确是一伙的。果然如此啊！本官就知道你这贼人啊，不是什么好东西。给我抓住他，好好审。不用，我是如何通敌叛国的，不用你审问拷打。来个文书记录供词，我这就原原本本的告诉你。哼！文书，把他说的好好给我记录下来，不许有任何遗漏。你可以招供了。那你可听好了，那天我们正在商量如何发动兵变反叛朝廷，严迪是西夏过来传令，我们的首领正是当朝吏部尚书苏慧清苏大人。你说什么？还有，当天在场的还有2个反贼：宰相公子杜福龙，大将军呼延庆公子呼延觉。怎么不写了？写呀！全部给我记录在案。黄大人，这该如何记啊？这。严迪为了验证我们的身份，还说出了暗语确认。他说：“地震高岗，一脉西山千古秀。”苏大人对的是“门朝大海，三河河水万年流”。严迪又问苏大人，说着红花亭上几炷香。苏大人回的是：“停，赶紧停下来！”怎么，黄大人不打算抓我这个敌国密谍了？既然你们不敢管，那我就去大理寺投案自首。严校尉，严校尉，严兄弟，适才相戏耳，何必当真呢？黄大人，
怎可以拿公事相戏呀？我还是不接受。我这就去大理寺。严校尉，我们之所以如此做，是因为吏部已经下了批示，升任你为武德寺少监。因此，黄大人是想借此对阁下进行忠诚测试，还请燕少监海涵。对，说的没错。燕少监，既然已经升职了，那就不要再生气了吧。不知这位兄弟如何相称啊？禁军武艺校尉苏信因公借调到黄大人手下办公。哎呦，差点把正事给忘了。燕少监，蒙朝廷看重，将一起重案交由我武德司处理，我们一起去侦破此案吧。不知是何案件，还需要黄大人亲自出马。不该问的就不要多问，到了现场自有分晓啊。我倒要看看你们葫芦里到底卖的什么药。就这些，你们再想想。沈捕头，好久不见，依旧光彩照人呢。嫣然，你来了，今天有你在，看来这破案是有望了呀。观音姐姐说的哪儿的话呀？我连案情都不知道，还破什么案子？黄思成，要人来查案，却不把案情通报，这是个什么道理啊？这位国师千金几时跟嫣然关系那么好了，居然还帮他说话，这下有点麻烦了。沈捕头说的是，的确是本官疏忽了。啊，苏信，你来把案情详细介绍一下。遵命。案发的就是面前这家，死者名叫王崇德，他家中颇有私产，所以被街坊称之为王员外。今晨发现死于书房，死状极惨。只有这些？昨夜大雨，开封府衙门派人踩坏了脚印，破坏现场，于是让人提前封锁了前后门。目前还没有对现场进行正式勘查，所以信息有限。明白了。那这些人是？这些人都是王员外的家人和仆役。由于王员外死状极其惨烈，所以他们不愿留在家中。黄司成，快来问话。我再看看，你来问吧。啊，案发是在什么时间？谁是第一个发现案发现场的人？是我。昨天晚上老爷歇在书房里，今天早上我进去茶水伺候，一开门便看到老爷死在椅子上，差点没把我吓死。你发现了尸体之后呢？你做了什么？小人当时大喊着跑了出去，便把管家和夫人都喊了过来，但我们都没有进门，在屋外看了一眼就吓坏了，忙往大门外跑去。最后管家去报了案。你们老爷的死状到底有多恐怖啊？至于你们如此作态吗？官爷若是不信，进去一看便知。我可怜的夫君。怎么会有如此残暴的凶徒，竟将人的头盖骨撬开，换成了银子做的？慢着，验尸之前应该先观察现场环境。按照他们的供词所说，他们都是在屋外发现的死者，被吓得落荒而逃，所以这间屋子除了死者和凶手，还没人进来过。燕少监高见，在下差点破坏了现场。这嫣然果真不一般。沈捕头素有神眼之称，还请辨认一下现场踪迹。
诸位，凶手进入房间的时间基本上已经可以确定了。昨夜下雨，凶手从外边进来的时候，如果外边已经有雨水了，那么青砖上应该会留下些足印。可屋里边完全没有任何足迹，哪怕是足迹上的水干了，也应该会留下些由鞋底带进来的少量泥河和沙粒。可这些完全都没有。所以凶手在进入书房时并没有下雨。不错。然而那扇窗户下边有水滴滴落的痕迹，这说明在凶手翻窗逃跑的时候，外边已经开始下雨了。推开窗户后，才有水滴滴落到地面上。也就是说，凶案发生在昨夜雷雨之时。我昨夜被雷声吵醒过，过了一会儿之后，才有大片雨点落下。那时候差不多0时左右。凌晨4点，不愧是神隐玉观音啊！竟然能在如此短的时间内就能确定案发时间。正是因为昨夜打雷有声音的掩护，凶手才可以如此轻松地杀死王员外，并摘走他的头盖骨。好，既然已经确定了案发时间，司机，你去检查一下尸体，看看是否还有别的发现。是。凶手的手法十分的熟练，就像是一个精准的屠夫。显然，干这种事情已经不是1次2次了。此人应该对人体的结构十分的了解。死者的脖颈上有一道明显的勒痕，应该是凶手在绑住他的时候进行审问，一边审问一边摧残他。这两人明显是有什么深仇大恨。另外，死者的脖子上有一颗水滴形的红痣，非常独特。各位都有收获，很好。可燕少杰你呢？人家左一条右一条，说出了这么多线索。哼，你看看你，身为武德司官员，张口结舌。你说了什么？我叫你来，你是站在这边上出气儿的吗？你若如此无能，我定上报朝廷，治你个渎职之罪。这王滚难道是想借此案打压嫣然？司城大人言之过早，我什么都没说，你就开始责问了。那你说，你有什么收获呀？我要是说出来，是不是就不算一无所得了？但凡你能说出个5、4、3，我定记你大功一件。好，一言为定。哼。这是怎么回事？这上面有血迹，应该是墙面的石灰上沾染了血，被人刮掉之后才会变得如此破败不堪。此人用了这幅画挡住了这块墙。这地面被清扫得很干净，只有砖缝里残留着少量余灰。那这些跟案情又有什么关系啊？说不定是死者生前自己挂上去的呢。不，这幅画是王员外死后才挂的。哼，信口胡扯！这事儿你是怎么知道的？在进屋之前和之后，你们只顾着查案发现场，而我却在看人。进屋时，所有人都被王员外吓到，只有这人却在看画。作为最熟悉书房的两个人，他们自然会第一时间发现画的位置不对，所以才会不由自主地往这儿看。你们两个说，这幅画和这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老奴从昨天中午开始就没进过老爷的书房，我以为那幅画或许是老爷昨天下午自己移动的。你说，昨晚的画，老爷出事前还不在那儿，可刚才进来，那画的位置就变了。小人吓傻了，在墙上看到老爷那个样子，小人现在只想尿尿。啊！滚！你俩给我回人着！如此说来，倒是本官错怪你燕少坚了。那你倒是说说看，这幅画下面的粉墙上
那血痕和刮痕又是怎么回事啊？这还不简单？挂画的和杀人的不是一个人吗？为什么？因为挂画需要锤子和钉子，扫地需要扫帚和簸箕。哪个杀人犯出来杀人还带着这些东西？显然，凶手在杀人之后，用死者的血在墙上写下这几个大字，之后又有人进，他没动死者，反而拿刀把这些字刮得干干净净，又找个钉子把画换了位置，钉在墙上，最后用扫帚把地打扫干净。现在明白了吧？原来如此。刮掉字之后的那个人，不但能够在院子里找到锤子和钉子，而且晓得笤帚和簸箕他具体的位置，所以也就是说，他一定是王家的管事下人，他一定知道这墙上到底写了什么。那这管家跟小厮都有嫌疑，会是谁呢？管家，因为他头上有细小的石灰残渣。夹上了！为什么抓我？我不是坏人。你是不是坏人先不说，但这屋里的字是你抓的。我别想狡辩，我有充分的证据可以证明，画是你挪的，地是你打扫的。你家主人虽然不是你杀的，但你破坏证据，阻碍办案，按大宋律和犯人同罪。饶命啊，大人！饶命啊！闭嘴！我只给你一个机会，从昨天晚上到今天早上，你都干了什么？看到什么？老老实实说，我饶你。我说，小雷昨天晚上被雷神惊醒以后，翻来覆去睡不着，直到黎明时分，雨停了，我想出去巡查一下，看看有哪个地方被暴雨冲坏了。我转了一圈，走到了书房门口，我发现气味不对，我闻到了一股血腥味。雨后的清晨让味道特别明显，于是我就推开了门，发现老爷他的头盖骨被摘走，还被换上了银碗，满脸都是血，瞪着眼睛死在了那里。他后面的墙上还有写了几个大字：杀雷者还西王。还西什么？快说！怎么回事？这到底是怎么一回事？看样子他是中了一种很厉害的毒。在他刚进门时，我就发现他脸色不对，我当时以为他是受到了惊吓，没想到是早就被人下了毒。他怎么中的毒啊？在我们来之前，这前门和后门已经封锁起来，这些下人也全都被捕快看押起来，他根本没机会跟外人接触啊。神捕头说的有道理。水仙花，一品红，白蛇根草，水毒芹。苏小伟认识毒药，略懂。不过这毒药怎么了？这几味药里面，水毒芹的气味是最强烈的。我好像在哪里闻过似的。水毒芹，水毒芹，水毒芹，我想起来了。就在这里，还有轻微的水毒芹的味道。这有毒你还往上凑，你傻呀！现在毒性已经被挥发的差不多了，现在是安全的。那就是凶手把毒药掺进血液里，然后写到墙上。当管家用刀刮墙的时候，伴随着飞扬的石灰被管家吸入体内，然而就在刚刚爆发了出来。凶手为什么要这么做？他既然能够杀王员外，那杀管家不也是顺手的事？为什么还用这么麻烦的手段杀死管家呢？因为凶手不知道接下来要杀谁。管家为什么把墙上的血字抠掉啊？因为这个字暴露了他或者对他主人的不利。不错，有点开窍了。嘿，你个臭小子！
凶手只知道王员外有个同伴，但他不知道这个同伴是谁。于是凶手把这个秘密写到了墙上。那么知道这个秘密的同伴就一定会想方设法阻止这个秘密外泄。那凶手在杀人的时候，他就知道王员外的同伴一定会去刮墙上的字，所以才将毒药下在血里。不错，正常人看到血字都知道这是重要的破案线索，不会破坏。那么知情人才会刮掉血字，试图隐藏秘密。那他是如何确定王员外还有同伙的呢？你忘了，王员外在死前受过了极其残忍的审讯，对方甚至撬开了他的头盖骨来逼问，想问出自然不难。就是如此，那之前的12个人啊，说嘛，类似的案子还有多少？也不至于你黄思成亲自用这种重案来对付我。我带你们去看样东西，看过之后，你们就都知道了。从上个月末开始，每天都会发生一桩类似案件。这12个人都是汴京城中的住户，他们之间互相都不认识，都是被凶手用惨烈的手段杀害，取走头盖骨换成银碗。所有尸体都在屋里边。没错，案情的关键就在里面。只要能破获这桩泼天大案，所有人都可以加官进爵。严少杰，打开它。多谢了，嫣然。既然嫁衣已经做好，那么就让穿上它的人走出来吧。燕涛，没错，就是你的堂兄燕涛。来，我告诉诸位，他是如何冒用你的名字，窃取你的功劳。真的，苏教，我这个堂弟原本是一个纨绔子弟，为人处事一塌。他在监广百花店的时候，知道自己没那个本事，便特来央求我替他。此事，黄思成可以作证。不错，本官作为营造使臣，可作证。建造百花店就是燕涛。还有那场青玉案，也是我俩的计策，本来是拿来自娱，可谁曾想这个堂弟的无耻之极，竟然剽窃过去，在吏部尚书大人面前卖，真是卑鄙无耻！听到了，你以为自己立了功劳就可以在大人物面前露两手，想要扳倒本官，想得美！回头本官就会把这件事报上去，就让你这欺世盗名之辈的真面目大白于天下。黄思成，嫣然破案赋诗抓住西夏间谍，都是我在苏尚书府亲眼所见，岂能有假？沈捕头，他办案是有点能力，但其余都是一塌糊涂。除了我这个人证，百花店的所有工匠都可以作证，他这个嫣然就是假冒的，你可不要被他给蒙蔽了。也行。正好休息休息，堂兄，就劳烦你侦破此案。还用你说？破了这起大案，拿下爵位，定要好好炮制你，把你加注在我身上的百倍奉还。嫣然，你怎么？沈姑娘，我不喜欢阴人，除非遇到一些不得已的原因。此情凶险，小心为上。思成，请。原来如此，嫣然的复仇竟然已经开始了。为了保持尸体案发时的状态，所有尸体都是连着椅子一起抬回来的，所以这12个死者，司成大人，这些尸体的死状还如此恐怖啊！你要是害怕，就给我滚出去！说说。
这最里面的尸体是第一次案发时，名叫……你有完没完？你要是不想要这功劳，我就再把嫣然叫回来。不是我呀，不是你是谁？四川通讯。是活人假装的死尸。他倒是死得够的。快扶我出去！走走走，快走！一个人喝酒有什么意思？严小伟，我陪你喝。看来对别人来说是生死险境，对沈姑娘来说不过是以小为赃啊。嫣然，你今天救了红袖一命，大恩不言谢，我敬你。大恩不言谢，我敬你。举手之劳。如果你看不出那些铜屑代表着什么，我也只能是个瞎子抛媚眼。归根结底，还是观音姐姐聪慧过人。我一开始确实没有看出来，但是在你的着重提醒下，我才想起来，这铜屑是由铜鼻跟门锁相互摩擦刮蹭下来的。从外边进入里边，有钥匙可以开门，但只有在里边的人想出来，才会用力推门，从而导致二者摩擦产生铜屑。但如果这室内只有尸体的话，哪有活人会推门？不错，所以是有人李代桃僵，把活人代替成死人放进去了。唉，攻击我们那人多半是中了麻药，以至于他一睁眼醒来，发现自己完全不知道在哪里，而周边只有发烂腐臭的尸体，而他唯一的出路就是等其他人进入，趁其不备杀人复活。你已经把经过推敲的8、9不离10了，不过我可以再送你一条线子。你还有线索呢？你到底是人是妖怪啊？不是，这线索很难找吗？你到底听不听啊？听，快说。墙上的血字应该是杀人者淮西王庆。淮西巨寇王庆？不错，河北田虎，江南方腊，还有山东宋江，再一个就是淮西王庆，他们就是4大寇。看来当年是有人跟王庆结了仇，如今王庆羽翼丰满回来杀人寻仇，这件事情倒也寻常。哎，不对，不对，这事儿可一点都不寻常。我们做一个假设啊，假如当年王管家和王员外得罪了王庆，那王管家今天早上看见王员外死在书房里，墙上还斗胆写着杀人者淮西王庆，你觉得他会铲除这些血字？确实不会。如果我是管家，我的同伙被人杀害了，而那凶手有可能随时会回来取走我的性命，那我一定会好好的保管证据，让官方追查凶手，从而来保住我自己的命。这不就清楚了吗？所以王庆大概率不会是杀手，反而王员外和他们的关系非同一般。这个案子水深得很呐。不过我现在已经被黄思成开革了，这事儿也轮不到我头上。谁说你被开革了？严小姐，之前都是本官戏言，终究还是你经验丰富。这件案子多亏有了你，才走到如今这般地步。你怎能撒手不管呢？狗日的严涛竟如此废物，不仅自己死了，害得我脸上都挨了一刀。看来答应王莲整死嫣然的事，得先往后推推，查案还得靠他。先居而后恭，黄思成可真是令人思之发笑啊！哎呀，老弟，你就别拿哥哥打趣了，你可是
武德寺的青天白玉诸佛啊。这样，往后查案的过程以你为主，各个为辅，如何？哎呀，考虑考虑吧。那咱们就这么说定了。来来来，喝酒喝酒。对了，杜校尉，那些假扮尸体的死者可验过了，有什么结果？都验过了，这个人的手腕上有被捆绑过的勒痕，显然才刚刚苏醒不久。之前他是被人马晕后带到地窖去的，他的手上有常年练武留下来的老茧，是个武人。哦，对了，这个人的武功呢有点古怪，这个是他的兵刃。哪古怪？他的武功虽然不是很高强，但是他的出手的第一招非常的狠辣果决，势大力沉，完全不留任何后路，看起来像是军中的招式。这刀也挺奇怪的，不像是大宋的制式刀具。燕兄家学渊博，可曾认得？不认得，就连苏校尉这种禁军高官都不见的，看来应该是外地的湘军兵。严小子，你这可就是在胡说八道了。胡言小，胡言多味。刚从城外打了猎回来，就看到你们在这瞎咧咧，嗓子都干了，快给我来杯酒。看来胡元兄是知道这把刀的来历，快跟我们说说。这神眼玉观音酌的酒，滋味就是不一样啊！哎，你少贫啊！这刀应该是当年守道营的制式兵器，这支军伍精良强悍，人数却不多。守道营现在驻扎在哪？早就没了。6年前守道营出了事儿，整营全军覆没，营号都给取消。什么？这出了什么事？为什么连营号都没了？当年江州要修个什么道观，天子拨银27万两，押送的队伍从汴京出发，押送的车队就是这守道营300斤簇。结果一出汴京，连人带官银全都没了，不知去向。天子震怒，就取消了守道营的编制。27万两，那可是10吨重的银子，居然会和300个大活人一起消失。哎，你和守道营打过交道没？我最后一次听这名字的时候，还整天在撵鸡赶狗呢，哪有空跟那些老兵油子攀交情？少爷，这不巧了吗？当时我在西军登寨的时候，与守道营的营长老王一起耍过钱，当时他还借过我的银两，后来他还请我去他们那里喝酒，也算是混个脸熟吧。这老王，他的名字是不是叫做王崇德？哦，不是，他叫王虎。别看这个家伙的名字很威风，其实他的长相很富态，像个老员外。哦，对了，他的脖子后面有一颗红痣，像是一滴血滴上去似的。另外，死者的脖子上有一颗水滴形的红痣，非常独特。难道这王就是王崇德的真名？是不是一个问题？胡元兄，麻烦带上您的仆人和我去趟义庄，我有件重要的事要确认。没问题啊，走。我家老仆认的这其中7个人，确实是守道营的，但另外5个人并不认识。那另外5个人是哪？不用问了，也是守道营的。怎么说？因为他们手上有常年握刀的老茧，穿的衣服又价值不菲，这说明他们曾经也是刀头上舔血，后来才逐渐发迹。综合目前的线索，王虎，也就是化名王崇德的前守道营成员，和其余12人，在观音失窃的案子里不但活下来，还发了财。6年后又被人逐一杀死，杀他们的人还在墙上留下了姓名：淮西、王庆。所以他们的死绝对跟那神秘消失的27万两银子脱不开干系。还有王庆，难道案子和这淮西巨寇还有联系？居然这么刺激！黄思成，我也要申请参加办案。这案子诡异离奇，已经连续死了20多条人命了，你爹那位置可脱不了干系，你就别跟着掺和。对，天色已晚，胡言多伟还是赶紧回家吧，不然就要宵禁了。我还要回去调取观音失窃的卷宗。
明日我们再回武德寺商量案情。严少监，替我送呼延都尉。走吧，回头再带你抓凶手玩。可惜呀，不能跟你们一起破获这样的奇案。火焰兄，虽然不能一起破案，但你可以帮我做一件更刺激的事儿。什么事儿？尽管说。啊，看见街头那个鬼头鬼脑的家伙了吗？那就是我堂兄小四如意。你去告诉他，燕涛被黄思成看中高升，而燕然已经死了。啊！兄弟，你好端端的干嘛这么咒自己？你别管，啊，我说的行。看来你这次是要好好的磕你们家二房一把了。我这个人有仇必报。走。看什么呢？哎呦，这位爷，我们家主人在武德寺当值，怕出了意外，所以才这远远的看上一眼。你家主子是谁呀？玉武侯府公子燕涛，他正跟着黄思成查案呢，马上就要加官进爵了。不过你家那个嫣然好像死了。哎呦，好，实在太好了！哦，多谢大爷。这蠢货，怕是要被冤小子算得死死的。二爷，大喜呀！哦，什么大喜啊？刚才呀，我去武德寺打问了，说咱家少爷得到了司城的重用，不久啊就将加官进爵，而嫣然那个狗东西在长安时也被歹徒一刀给杀了。大喜，果然是天大的喜事啊！只是可惜这小杂种没能死在我的手里。去，把伺候嫣然的小贱婢给老爷给我抓过来。得嘞，二爷。嫣然呐，你的女人二叔就帮你享用了。老爷，这小贱人给你带过来了。你们要干什么？我们家少爷马上就回来了。很可惜呀，你家少爷回不来了，嫣然的小畜生已经死了。怎么可能？我们家少爷绝对不可能死！你们骗我！骗你干什么？武德寺的军爷亲口告诉我的，他在查案时啊，被歹徒一刀给杀了。这尸体呀，很快就会运回来了。少爷，难道我再也见不到你了吗？哎，放心，你家少爷不在了，这不还有二爷我心疼你呢吗？来，张爷，我好好歇歇火。居然敢勾引老娘的男人！你胡说，分明是他想计谋于我！你还敢狡辩啊！老娘弄死这个小贱人！哎呀，一个好好的小丫头，我正想享用一番呢，他娘的被他打得跟个血葫芦似的，晦气！爷，停手吧，再打就出人命了。这勾引男人的小贱人，他找死！你要是想教训这个小贱婢，让下人把他打死就行了，何必亲自动手？动了胎气。如意啊，二爷，备车送小姨娘去看看大夫，顺便再开上几副安胎的药。好嘞，二爷。还是二爷对我最好。这肚里的小家伙这2天总觉得踢我踢得特别有劲儿，保证是个孩子。那人家先去洗洗手。二爷，等下把马车驾远一点，把他给我扔下去。记得把金银首饰都给老爷我收回来。冬青要是不死，你就别回来了。
二爷，那肚子里的孩子您不要了。我儿燕涛已经是一片大好前程，马上就要继承爵位了，何必背着骂名拿个老头子的小钱？总归是个麻烦。快去吧。明白，二爷。现在就剩下老东西一个阻碍了，这老东西早死一天，我就早继承一点家产。燕贵，二爷。你知道该怎么做，你就放心吧，这老爷子活不过今天。待我儿继承了爵位，保你荣华富贵。哎呀，谢二爷。哦，对了，刚才伍德斯送了一具尸首，放在煤房那了，应该是阉人的。快叫人把这小贱人的伤口给我擦洗干净，然后把嫣然那个小畜生的尸身给我抬过来。哼，就算是死了，老子也要在你面前玩弄你的女人。遵命。去，把这个石头搬过来。你们两个把这女人伤口上的血擦一擦，别让二爷扫兴。哎呦，二爷，那我先去给那老头子下药吧。快去，快去！是二爷。哎呀，都退下！老爷，我自己撒。哎呦，这小脸儿真是可人呐！老爷，我想着待会儿在你少爷面前弄你，老爷我就越想越兴奋呐！狗贼，滚！妈的，臭婊子！老子现在就办了你！救命！二爷，谁让你进来的？滚出去！二爷，不好了，那尸体不是嫣然，是燕刀少爷的。你再敢胡说八道，我现在就砍了你！小人怎敢胡说？尸身就在院子里，二爷一看便是。老畜生！我家少爷迟早送你和你儿子下去团聚。老爷，这是二爷送来的竹叶青，30两陈酿，您老品一品。算他还有点孝心。爷，不能喝，酒里有毒。说，谁让你下的毒？你不是死了吗？确实有人死了，不过死的是燕涛，不是我。然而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今天伍德斯查案，燕涛和司城黄衮勾结，冒用我的身份，结果被凶徒一刀砍死。二叔以为我死了，于是打算弑父，把爷爷你也除掉，这样他们父子就能顺利掌握整个侯府了。老二真的是想对我下手？爷爷若是不信，问问他不就知道了。老爷，哎呦，这都是二爷找我做的，小的不得不从啊，老爷。然而，从今天开始，你就是大宋武威侯，侯府上下都由你处置。遵家主命。啊！你怎么让爹白发人送黑发人啊？一定是嫣然那个奸贼，是他害死了你。放心，一定替你报仇雪恨。手归手，你这样讲话，小心我告你诽谤。狗东西！我要杀了你！燕涛在办案时不慎被凶手所杀，这件事伍德斯的人都能作证。他死的时候我压根儿就不在场。你这个老狗啊，可别乱咬错了人啊！你说你们父子好端端的，干嘛要冒充我呀？还打算抢我的功劳？
又说那半手青玉案是他燕涛写的。哎，你不会以为黄滚要对付我，你们父子就能捞到好处吧？真是蠢！拿着干嘛？给我杀了他！你什么东西啊！老侯爷已经将爵位传给少爷了，如今站在你面前的是大宋武为侯，你让我杀主人，我呸！做梦！你个狗奴才！你们父子一次次害我，还一回回不长记性，把自己玩死了，直到哭了。我要你死！让你死！这么激动干什么？不就是死了个儿子，大号废了，小号再练一个呗。哎，冬青肚子里不还有一个？哎，对了，冬青呢？少爷，刚才如意带着冬青出门了，准备在路上把他给做掉。二叔，还得是你呀，自己把自己做绝户了。你是真厉害啊，二叔！你是怕留着那个女人会坏了你的名声，所以你打算把冬青给处理。现在燕涛没了，自己又亲手把未出世的孩子给送走，自己把自己做绝户喽。中风了，自作孽不可活。少爷，少爷，我就知道你一定会来。怎么伤成这样？都已经得到了报应。少爷，你不要伤心，玉茹会一直陪着你的。快去叫大夫，还有召集各府子孙，我有话要说。是，老奴立刻去办。各位，奉爷爷之命，我燕然接任燕家家主，同时也袭爵大宋武为侯。参见武为侯！参见武为侯！侯爷，燕阮大逆不道，该如何处置啊？燕鸾意图弑父，罪大恶极，但念其子女进丧，则以偏房为其养老。看来冉少爷还是宽厚的。咱们也不必担心他翻旧账。什么宽厚呀？这燕鸾早就已经是个活死人了，再往那偏殿一扔，就算不被饿死，也会活生生的被自己的屎尿给淹死呀！管家燕贵，老奴在。你可有大功？幸亏老子见风使舵的快，看来这一难是躲过了。侯爷，你夸奖了，这都是老奴应该做的。是啊。你给我爷爷手里下毒，谋反家主，反叛族长，你对燕鸾可是功劳赫赫。少爷，老奴们主有蒙了心，以后再也不敢了。你饶小的一回吧，侯爷。和田碧玉的，哼，居然用这么贵重的东西，你知不知道你在侯府里呼风唤雨，一家锦衣玉食是怎么报答的？现在老奴一家从代宗皇帝那个时候伺候主子，祖祖辈辈伺候了这么多年，你饶了小人一回吧。把燕贵的家人赶出侯府，他的所有地址、房宅、金钱、财物、首饰、用品一概扣下，以后再有反叛家主者，一概办理。侯爷，那这大管家的位置？这是我房里的丫鬟玉露，从今天起，她就是侯府的大管家。少爷，侯府那么大，我不行的。别怕，未来你男人是要封王成侯的，一个区侯府算什么？大胆去做，我永远在你背后。燕少家，你老人家可真是好大的架子呀！竟然让我们这么多人等你一个。早上跑了趟枢密院，
因为这爵位继承的事儿啊，耽搁了点时间，还望各位海涵啊。燕涛昨日刚死，这家伙居然成侯爵，莫非燕鸾也遭了他的毒手？真淫贼！这狗崽子好生厉害，我得小心着点了。红袖恭喜小侯爷了。今日五位后坐镇，想必案子定然能够水落石出。多谢二位。哎，黄思成，昨日是调取卷宗，可有所获呀？燕侯客气。昨日本官调取卷宗，发现手刀营和27万两官银是在陈留县附近卧虎台附近失踪的。除此以外，还有卧虎台29户176名百姓。据县志记载，当时的官道上和村子里全部都是血，竟无半个人影，恐怖至极啊！这么大的案子，后边就没个下文吗？就这么不了了之啊？据载，当时是有几次大规模的调查，但每次都会莫名其妙的折损人手。后来甚至传出那个地方闹鬼，于是就成了悬案，无人敢问呀。越是有鬼的地方，越藏着不为人知的秘密。走，出发卧虎台，会背后魑魅魍魉，